拿给你拿点纸呢。你回去不是拿纸了，你干啥去了？出去给我拿张 A4 的白纸过来。还是讲电路电子。讲一点点。贴纸辟邪。这是杜师傅帮你造的。贴创头，看一眼。把它身体画一些。好，我们拿一张拿走。好，我们看一眼啊。我们刚才根据很多学员问的问题，然后我们把它大体上归纳一下，有几个问题啊。我还是那句话，你们每个人问我问题了，我才知道你们不会，明白了吧？你们不问我问题，我只能按照上一批或者上一批，你们每个人都不好意思问，我也不知道你们缺啥，对不对？咱缺啥补啥，是不是？吃啥补啥，是不是？啊。所以说那你们问我的时候，我才知道，咱们我忘记讲哪些东西了，因为很多东西我可能会忘记讲我可能会忘记讲，因为我也不是说什么很牛逼的大师傅，是不是？我只能说你问到我什么，我可能会想起，这会儿我忘记讲了，这会儿我是不是忘记说了所以说我们现在就要以后你们知道怎么做了啊，要多问啊。好，我们看一下，首先我们大体上先讲一下啊。那么这个东西刚才你叫什么？孟祥顺问我一个问题他说师傅，我是不是看到电阻就可以短接然后这个时候放大一点那么这个时候我们要看电阻有很多种作用，对不对？电阻有很多种作用，有什么？我们看一下CPU能看到然后发出一条信号，这是一条信号线然后这里呢过了个 1.8 伏，过了个电阻，然后这是 1.8 伏，然后过了个电阻作用在这条信号线上面。我们讲过这叫什么电阻嘞？上拉电阻。那么这边是电信，这边是电，这边是信号。那么你可以把它直接短接吗？不可以，所以说这种电阻我们不能直接短接，对不对最好是给它换个一样的，明白了吧？短接它不是没信号，这说信号电路我可能大家有个误解，这个信号电路不是指的咱手机信号不是说指的手机信号，它通过这个控制信号。什么叫控制信号？我通过这个信号来控制这些东西，这叫控制信号，明白了吧？也不是指的手机信号和 WiFi 信号，你懂了吧？大家不要搞混了那么这种电压是通过一个电阻把一个不确定的信号潜位在高电平状态，这种我们是不能短接的，明白了吧？这两端定义不同，这端定义是信号，这端定义是电压，对不对？好，不能断接，记住了啊。好，我们再看看这种这是一个电阻下拉电阻，对不对？这个定义是 GND 是 D， 对吧？这个定义是 D 这个定义是个信号。这边是信号，这边是 D， 它俩一样吗？不一样，对不对？它们两端定义不一样，这种电阻我们是不能短接的不能短接不能短，懂了吗 ？OK。好，我们再看这种电阻，等一下往上一点。好，这种电阻它比较大我30开吧。好，我们能看到吧？这种电阻是不是比较大？30开，对不对？我随便给它起了一个30开，那么大，它起的作用有可能是什么？限流，它不是阻碍电荷流动嘛，对吧？它有一定作用什么叫限流我们简单的理解，你的手机一开机不是说亮个苹果直接进系统吗？是不是？它先有这个线路，后有那个线路工作，一个电路工作起来，是不是最后进系统的呀？它有一个先后顺序我可以通过它限制你的流动的大小、流动速度，对不对？让你先走，让你后走，让你再走，是不是？我是不是可以这样去理解它？当然，你说官方是这样定义的吗？不对，官方不是这样定义的。这是叫什么？小度定义，是吧？小度定义那这种电阻有作用，对不对？我们就不能随便去搞它随便去搞它。好，我们再看。
电阻 0.00K， 一个 1.8 伏电压进来，通过一个保护电阻来到了我这个是吧芯片，对不对？来到了我这个芯片。那么这个时候这个电阻两端定义是不是都是 1.8 伏？两端定义相同，这个电阻的阻值又比较小 0.00K 或者说是60欧姆是不是比较小？这个时候我们去测量这个电阻是直通的，它就相当于一根导线，明白了吗？它不起到一个限流的作用，因为它太小了，它没有什么阻力对不对？它怎么去限流？这个时候这个电阻我们称之为什么？保护电阻，对不对？保护电阻它有什么作用？来，我们举例，手机哗啦哗啦进到马桶里面去了，是不是？掉马桶里面了，那个水流进来了，是不是？好，然后水就这样子流进来了，画的水挺像是吧？还是波浪的，是不是？水流进来之后，水流到主板里面去找电的麻烦，对不对？他先去找电的麻烦，这有 1.8 伏电，他去找它的麻烦。这个时候这个电阻比较敏感，收到这个水烧之后，这个电阻啪咔直接断开了，就相当于保险丝。那么这个时候后级还有电吗？后级就没有电，它的电是这样过来的嘛，这里高架桥都断开了，是不是？后级就没有电了，没电，水还去找它的麻烦吗？不去了，它就保护住这个芯片了，明白了吗？这就是个保镖的作用对，就是挡枪子的好，那么当然我们短进来之后，下次再进水，它就失去了保护的作用了，下次再进水就烧这个芯片了对，都进这个 RC 找这 RC 的麻烦了，电解质好。好，这个时候我们对电阻的定义已经了解很多，还有什么？看一下好，还有这种电阻，我们称之为分压，通过两个电阻，然后把电压给它分压。那么这种电阻我们也是不能短接的因为两端是不是也是不一样的东西也是不一样的东西，而且它有它的作用。你跟短接它有分压的作用吗？它就分不了压了。那后期我们会讲按键的时候就讲调高或者调低这个电阻的阻值，来改变升高或者降低这个电压，然后来修一些按键电路故障包括我们的 SIM 卡的一些故障。所以说这个电路我们后期会学。但是具体如何分压的，你们可以去百度上百度一下然后这个利用了很多公式对，然后我们对短接电阻的定义就是什么？两端定义相同然后小于比如说你小于1K，是不是非常小，对不对？比较小的一个电阻，两端定义相同，这种我们可以短接，明白了吗？这是我们短接电阻我再看一下关于这一块我看看刚才你们还有人问的什么问题关于电感呢，我们呢就不讲了，升压降压那一块暂时先不讲了等到我们讲升压降压的时候再去讲。然后电感的话有小电感和大电感，小电感的作用是不是类同于保护电阻是不是都一样可以直接短接，对不对？小电感本身就导线嘛大电感是一圈圈绕之而成的导线，不也是导线吗？对不对也是导线这是我们第一是通过通断，不通的一定坏，通的不一定好不通的不一定好，要观察它的外观，对不对？颜色好。你们想一下，刚才你们谁还问了其他的什么问题吗？什么是 D？ 对还有一个问题就是什么是 D？ 为什么我们芯片里面会有 D 为什么这些问题你们很多人我知道肯定都不知道，为什么很多人都不问呢首先我们讲电路的时候，我们说了电路的构成是由什么？我们的导线是不是供电是吧？开关是不是？然后有负载，对不对？还有什么回路，对吧？我们的回路是不是就是 D 是不是？我们回路就是 D 就相当于我们的电灯泡子的地线，对不对？那么还有一种可能就是我们的芯片。讲我们芯片定义的时候，我们是不是讲过芯片是一个一个小电路集成到一起的呀？芯片里面实际上集成了很多滤波电容、保护二极管整流二极管什么电感，对不对？我们
把他们很多很多的乱七八糟的东西都把它们整合到我们这个小芯片里面了，能懂吗？哎，这个时候你说里面的这个电容坏掉了，是不是也是这条线路接地了？能懂吗？哎，不一定它非得和地相连啊，它里面有很多元器件的呀，对不对？只是我们肉眼看不到，只能我们靠想象了啊。是不是？这个时候只能靠我们脑子去想了。而你说这个听不懂有关系吗？这个听不懂暂时没关系，为什么？因为我们以后是不是要牵扯到教你们看原厂图啊，看点位图啊，再讲完之后呢，我们有什么开机电路啊，对不对？再讲完之后呢，我们还有什么单元电路啊？讲单元电路的时候，我们就会讲到了，我讲按键电路。这个打组织变高了怎么修，组织变低了怎么修我讲CMOS卡电路这条点组织变高了怎么修，组织变低了怎么修，讲显示电路我们在讲组织变高了怎么修，组织变低了怎么修。所以说以后我们所讲的单元电路每一节课内容都是来强化这些知识点的，明白了吗？而且组织变高怎么修，组织变低怎么修，我会都让你们自己说出来怎么修。最起码我会带你们接近1个月的时间，能懂吗？来来回回就是这些东西，如何运用在实际维修当中，以及我们以后可能会在学完单元电路之后，我们会讲到实战维修的时候，讲到实战维修，我们把它穿插到里面去，明白吗？到时候我们就会越来越明白这些东西。这个东西是什么？基础、基石就是我们盖房子要打的地基。然后你学完这些东西，然后把单元电路学好，把开机电路学好，你回家之后，以后即使你不到都市这边来，你自己在家自学，你有自学的基本了，明白了吧？你再去看别人的视频，就不像以前那么懵逼了录了。因为不录屏的东西，我以后都给你们提前说一下。我不录屏的时候，我就给你们提前说一下，到时候你们都录上视频，知道吧？然后我们实战课的话，你们还是一样录音好。